行，对吃我都忘了。 外科医生 PK 特警评分。手术也这么强，没强人。你别问什么呢？啊，没有。你们练习这个剥生鸡蛋是干什么呀？人体的脑膜结构和鸡蛋特别像，非常脆弱，稍不留神就会破坏到脑组织，所以呢，外科医生的手必须可以完好无损地把鸡蛋带着膜给它剥下来。 这毫厘之间保护的就是生命。厉害厉害，承让承让。那你们为什么要练穿大米啊？作为一名优秀的狙击手，这个专注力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们的目标一般都是很远很小，所以一直盯住一个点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事儿，这是练习的一种方式吧。真厉害。 哎，对了，柯小姐说你房间里面的那些乐高小人都是你的心上人啊。因为有故事。什么故事？就是青春年少的那些事儿呗。有兴趣啊？没有啊。哦。嗯，说说呗。不是说没兴趣吗？ 哎，有没有想我？怎么会这么直接呀？说了我不好意思。干嘛不进去啊？啊？搞的什么？我看看。啊？什么呀？想就是想，不想就是不想。点点。就这么一点。就一点点。那你呢？你想我吗？ 想，铁汉柔情吧，太肉麻了，很想。别动，别动，不是我，这说对，别动你了，我听你别急，我没急。嘿嘿嘿嘿嘿，行行对。呀，视频呢？哎呦，哎，迷上好。 来送钥匙，我们也是来送钥匙的。你要是拉屎大了，嗯，那个你们先忙吧，我不打扰你们工作了啊。哎，不耽误迷上，那个我们下班了。哎，挂了。那行的，要不我们先走了，你休息吧，我们走。哎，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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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